就是喜欢，比姐姐，对呀、比姐姐还那个，我心里想，哎呀，马来人这么这么热心，儿子到底是幼稚园教的人家贵不是没道理的，啊？人家贵不是没道理的贵族啊？啊！你说贵族呀？人家贵不是没道理。为什么？教的把教的出来回来做家事啊。哎呀，这应该都是个性。